它这边就是把尖儿切掉的，根儿上都没切掉。你觉得能好吗？你看这边有，哎，我卸了这个窝着了，这指甲，我是这么修出来的。你说这能好吗？没好，没感觉。我是这么修出来的，它就是老丝滑了，真是。就他切的是中间那个豁，它把几把尖儿你切里头，这个这点窝着呢指甲。两边弄出来。它不叫两边，它里指甲在里头窝着呢。他切的是中间这个尖儿。好了。